宣啦！泉州市深创联合国教科文组织创意城市网络美食之都工作启动。你觉得哪些美食可以代表我们泉州？结花糕咯，蚵仔煎咯，肉粽子特别好吃。几分客，它会回话以后啊，对。姜母鸭吧，姜母鸭印象比较深。北方人嘛，我们那边比较少这样吃鸭子。菜根熬一熬，醋肉、牛肉羹啊、牛排啊、咸饭啊，泉州卤面啊，还有芋头饼。安食蜜饯，包括这个人来带去的，学一下无偌钱。板煎糕咯，上万年咯，潮汕蛋，米沙锅叫油条咯，西果汤咯，这都是泉州的特色的。你觉得世界美食之都应该是一个什么样子的？应该是像我们泉州这样子，花样多啦，疗效创较有到位嘞，清气嘞，服务态度就较好嘞，袂用唬人。这样是也关键，才会吸引人来。价格方面都比较合理，然后服务态度方面碰到的叔叔阿姨、姐姐妹妹们都特别友好。泉州是名副其实的，来泉州的话一定要带一个特别大的胃才可以，要不然就感觉亏了。来这边一定要多吃，回去再减肥。我们自己在做，我是觉得说，首先我们都要保证食材的新鲜啊，这一些保证食材的质量，只要保持最传统的这一些，我觉得初心最重要。咱每一个馆，伊都有伊的传承嘛，就用这块发展的，刚一条起来就变成我们的文化，变成咱的生活，确确实实为泉州骄傲。